11月11号，竞选总部正式开幕，到我们因为1月13号胜选的这段期间，我们支持我们这个没有到24小时啊，但是只要我们服务竞选总部在服务大家的时候，他永远都是最笑容可掬的志工。在竞选总部主委立法人蔡适应、民进党基隆市立法人参选人郑文婷议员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等地方党公子陪同下，总统蔡英文在竞选总部开箱竞选小物，手作撑雨伞，还贴上2024挺台湾等贴纸，象征为雨都基隆撑起一片天。基隆，在基隆，上个基隆。随后，蔡英文到达甘岭代天宫参香祈福，并参与郑文婷中山区后援会成立大会。蔡英文表示，这次选举对台湾是很重要的关键，要持续走在民主自由的道路上，就要选对人。赖清德与萧美琴就是最好的人选。国会部分，他则力挺郑文婷接棒蔡适应。这一次的选择是要继续走向我们民主自由、走向世界的这条路，还是要被反转？记得喽，咱继续行好阿妈，咱继续行好阿妈，阿妈继续行。我们的团队就要选对人，台湾对不对？对。所以阿兰给了我们的郑文婷律师出身，这位议员还是做过咱的党团的总召，还是我们蔡适应最好的接班人选，台湾对不对？对。阿信姐，还是要出来门拜访。我们集中选票投给郑文婷，安尼好阿妹。蔡英文表示，大家期盼的基隆捷运部分，在前市长林佑昌任内已经完成大致规划，中央会持续与基隆市政府一起解决问题，尽快动工。至于军港西迁部分，蔡英文表示，目前已经完成第一期工程，第二及第三期陆续进行，预计年底完成。未来希望让基隆港东岸做最好的开发。过去的这段时间，我跟蔡适应、跟林佑昌，我们三个人就是在赶进度，要把军港西移的这一件事情，至少在我做总统认为要完成嘛，哦，我们都在赶工哦，而且我还要照我们的各相关部会给我定期报告说，我要知道我们军港西移的这个计划是不是有按时间在进行。我跟各位报告，我们第一期工程已经完成了，第二期、第三期现在在加紧，年底我们一定可以完成。针对中山区大兴大城常年的交通进出问题，郑文婷表示，进入国会将运用法律专业协助解决。郑文婷也再次呼吁市民三票顾台湾，保护台湾的民主自由。在二十几年啊，咱中山区、咱大兴大城的住户，大家无法度解决。拜托大家，给文婷一个机会，进入立法院，替大家为法律上来解决这个问题，安尼好唔好？议长童子伟强调，在蔡总统领导下，台湾在各方面的成果有目共睹，希望支持者团结一心，达到总统当选、国会过半的目标。总统当选，国会过半，就是今天总统来见证我们基隆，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在总统的加持之下，我想今天大家我们的团队都会非常非常有信心，大家继续努力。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